界卫星，诸位观众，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今日是空中佛乐院第二届净宗课程《无量寿经》第37集的播出，请大家先开《佛说大乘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科会》第29页，第五行啊，经文呢？第四行，经文是第四行啊。看下面这个经文第四行，请看经文：有行如是诸善根故，所生之处，无量宝藏自然发应。迄位中者居士，何姓尊贵？迄位刹利国王转轮圣地，迄位六欲天主乃至梵王，以诸佛所尊重供养，未经间断，如是功德，说不能尽。顶一集啊，咱讲到这一段，这段是讲真正发心，会当依照前面的教训来修行，依照前面的标准修正咱家己的思想、观念、言语、行为，依照前面这个标准来修，那么咱决定会当得到这个果报。这个果报就是咱拄只念这段经文，讲所生之处无量宝藏自然发现，这就是在布施的果报。是为中者居士何姓尊贵？这就是生在富贵人家。前生修的，是为刹利国王啊，就像现在咱世间一个做总统的、做国王的、专轮圣地啊，专轮圣地，咱现在这个世间无最小的一个专轮圣王。也是通知咱一个世界，咱今日讲地球，地球现在无统一，全世界若统一了，那么迄个王呢，就是佛经里面讲的专轮圣地，所以现在这个世间。无转轮性地出现，啊，这个世间那是有转轮性地出现，这是福报非常非常之大，啊，就是讲这个人民啊，福报真大，啊，叫转轮性地出现啊，来统治这个世间，啊，如果人民福报呢？真少啊！一个转轮圣地呢，啊，都无出现。迄位六欲天主啊，这是欲界六战天。就是这个六战天天上的天王啊，欲界有六战天啊，为这个四王天。啊，到他化主宰天啊，每一战天呢，拢有伊天王。这个六欲天啊，大概介绍这里啊。第一战是四王天，
第二站多利天，第三站是亚摩天，第四站是导宿朵天，第五站化乐天，第六站是他化主宰天。啊，这是欲界天啊，欲界的天国，这个是上观了。那么欲界国起里就是色界，有二十八层天。啊，色界国起里无色界，有四层四层天。那么下面讲乃至梵王，啊，梵王就是色界天的天王啊。啊，这比欲界国较高啊，啊，这个地位就国较高咯。福报就更加大了，所以这人天富贵啊，拢是修福报啊，修禅定得来。咱看到也唔免去心羡啊，知影人今日有这个地位，有这个财富，有这个聪明智慧。是前世修因所得来。如果咱啊要爱这个果报，并无真困难。咱依照佛经讲的这个方法修学，来生必定可以得到。但是注意爱知影，这一种果报并无究竟。不是圆满的，福报相近咯，也是爱对路。所以这果报咱知影啊，那么咱无求这个人天福报啊，那么咱修啊，修这个人天福报，但是咱无愿意得这个果报啊，咱爱把所修的一切。这个福报回向求生西方净土啊，求往生西方净土啊，求将来临终无障碍啊，这是咱修学这个净土法门啊，所谓念佛人应该。爱发这个愿啊！咱现在做一丝毫的善事啊，拢卖求人天福报啊，将这个福报呢回向求生西方净土啊，希望咱将来临终往生无障碍，这个才是最殊胜、最究竟圆满的福报。那么有人现在已经得到这个福报啊，都、就是前世或者今生修啊得到这个福报啊。比如讲，你真有财富，或者讲真有地位啊，得这个福报，那么要安怎呢？卖自己享受啊，以大家共同享受，自己卖去享受。啊、那么自己卖享受要怎么做法呢、啊、那么在咱中国宋朝时候范仲淹先生啊他就做一个模范给咱看。范仲淹啊这个人真多读书人都知道啊，这是宋朝一个非常有名的宰相。他一生修这个福德非常之大啊，修福积德啊。那么咱净宗十三祖印光祖师对非常的赞叹，认为咱中国自古以来，这
积德的大圣大贤，伊这个家道几百年、几千年不衰啊，就是讲伊的后代呢，代代拢有出贤人啊。这个家道呢，每一代拢有人啊，家道不衰啊。在中国历史上啊，只有三个人啊，就是伊这个家庭呢啊，传几啊百年啊，两千多年啊，这个家族了拢不衰落啊，有好的子孙啊来个继承。第一个人就是孔老夫子。啊，咱一般听到讲孔子，大家拢知影。啊，像咱台湾呢，啊，这里有孔子庙，啊，孔老夫子。那么孔老夫子伊一生做什么事业呢？教育。啊，这个教育是圣贤的教育，教化中国人。啊，这是中华民族的。老师，这功德真大，所以也子子孙孙不衰。不管安怎改朝换代，啊，每一个时代的人啊，对孔老夫子的后代拢特别的恭敬。啊，不但中国人恭敬，连外国人。都恭敬啊，像这个，咱这个台湾呐，啊，孔德行先生啊，这孔子的后代啊，可能是第七十几代子孙。那么孔先生到个美国啊，人一听伊是孔老夫子的后代，美国政府对伊就特别的尊重恭敬。这是祖宗积德，积德太大了，家道不衰啊！这是第一位啦，啊，印光祖师呢赞叹的。第二位就是范仲淹，范仲淹注意那是读伊的传记。这个人非常了不起啊！伊做囡仔时代呢，家境非常的清寒啊，就是家庭呢非常的清苦贫寒啊。啊，这个上下人的家庭所出身的，那么伊人呢真聪明啊，真会读书。伊在寺庙内面读书，厝内面呢无书堂啊读。啊，古早时代呢，啊，要得到一本书，唔是像咱现代这么简单。啊，遐相当有钱的人，啊，那无呢，书买袂起啊。那么无钱书买袂起呢，那么就到寺庙，寺庙呢有这个藏经楼，啊，这有书得借人看。叫人抄啊，古早呢拢是毛笔啦，抄写。所以在寺庙读书啊，在寺庙内面住啊，借书来看较方便啊。咱即马讲挂单啦。那么伊在读书的时代呢，一家呢每一工家己煮一寡糜啦啊，这过去那是。年纪较大的人啊，像日本时代呢，这个年纪较大的人拢有这个经验啊，较艰苦人啊，在战乱的时代啊，无饭通啊食啊，拢食袂。那么伊阵呢，伊煮糜呢，
伊每一工煮一鼎，啊，那么煮一鼎呢，煮较苦，啊，唔是煮真暗，煮较苦。那么煮苦苦呢，啊，咱一般讲苦头味啊，啊，那么一鼎味呢，甲围做细的，啊，甲切做细的。那么一顿呢，都加一袋，一顿加一袋，啊，苦到这个程度。啊，这是读书的时代呢，这个日子呢非常的清苦。以后一考试一帆风顺，啊，这个官呢做到了宰相，啊，做到大将军，做到宰相，当然这个俸禄真多啦，啊，俸禄咱即马讲薪水都真多啦。啊，那么伊家己这收入啊，唔是讲伊即马做到宰相呢，俸禄多啊，那么家己就较享受啊，伊家己并无享受。啊，那么伊有这钱呢，看到这个世间较清寒，无人照顾，一只家族。啊，伊这亲戚家族啊，较清苦贫寒呢，伊就救济啊，提钱来帮助伊，帮助伊生活啊，帮助这个无能力读书的这个子弟来读书啊，所以伊家己这个收入是300外的家庭。啊，等于讲支援300几个家庭，贫苦的家庭。那么，这就是伊家己的福报呢，甲大家来共享。啊，不是讲伊家己咧享受日子过甲真富裕。啊，唔管这个清寒的人，啊，所以伊饲活300外家庭，啊，帮助。300外家的这清寒子弟读书，啊，读书读未起的呢，啊，无钱通供养老师的，啊，那么一般一个义学，啊，请老师来教这个学生，特国家来培养人才，伊家己的生活也是保持着做善秀才迄个生活。换一句话讲，做到遐尼大的官，有遐尼多的收入，你的生活并无改变，啊，也是过贫苦的生活，这个不容易。那么死的时阵呢，连棺材都买不起啊！啊，为什么钱拢捐献或者贫苦的人家？啊，那么伊死的时候，伊家庭是虾米状况呢？有五个囝，其中一个囝呢，在迄个时候也做到宰相。啊，那么一个囝是做御史大夫啊，御史大夫啊，如果摕咧咱台湾一个政治制度呢，就是一个行政院长。一个监察院长，啊，官做这么大了，啊，父亲死了，无钱通买一口棺材，啊，那么伊的这理路，咱也想会到，拢效法伊的父亲，啊，大家将所有收入拢布施，或者清寒的人家。家己过最清苦的生活，啊，所以伊这个家道，啊，就讲伊这个家庭呢，为宋朝一直传呢，传到民国年间，啊，到民国初年，印光大师迄个时候，翻盖后代呢，代代拢真好，啊，拢有出人才，啊，所以。印度就讲，讲伊这个家庭咧
八百年不衰啊！啊，普通啊，一个人家呢，一旦传三世，就讲传三代，就真少啊。啊，伊这个家道呢，啊，这个财富，啊，这种种，啊，一旦有三代子孙来个保持呢，这就真少看到。那么伊传了八百年，家道不衰，啊，这是说明伊这个德太大了。啊，真正肯布施，自己有福，外向，和大家来向。范仲淹也是一个虔诚的佛教徒，啊，官做大了，啊，寺庙有一年找伊化缘，啊，这个寺庙呢，啊，就是伊古早去读书一间寺庙。啊，这个寺庙呢，这个厝破去了，啊，要重新来修理。啊，这是做了宰相，做这么大的官。啊，那么寺庙这个主持呢，啊，来请伊关注一点啊，啊，帮助寺庙呢修理恢复，啊，这个庙寺。啊，那么。伊真正是宰相啊！伊就提这个笔，在这个圆坡顶面的一下啊，一下都黄金，唔知偌济根啊！啊，也是偌济锭啊！古早这黄金就算锭，也是算两算钱啊，算根呢？迄当然这个数目就真可观啦！啊，迄、那个数字呢真大。这寺庙人一看呢？果然是宰相啊，大手笔。但是写了后呢，又个白提钱出来啊。那么就问讲，这是到底什么一回事啦？啊，你写这么多啊，为什么啊无提这钱给阮呢？啊，那么范仲淹就甲讲了啊，伊讲呢，恁转去你的寺庙内面。啊，那么你的寺庙后面呢？啊，某一个所在有一丛树啊，啊，迄、那个树啊卡呢有藏真侪金啊，黄金啊，藏底下。啊，伊讲你把迄个挖开，啊，这个黄金摕出来呢，就到你修理寺庙啦。啊，可能还够存啦。那么寺庙人就讲，你哪会知影呢？啊，那么范仲淹就讲了，讲我以前在遐读书的时候看到的，啊，有一天呢无意中发现，那么看到以后呢，伊又甲他带倒转去，啊，迄个时阵呢，啊，散架迄个模样，啊，连饭都食袂饱，啊，看到一大堆的黄金，伊会当不动心。啊，重新把台倒转去，你看这不得了啊！啊，说明呢，一对财呢不贪呐，啊，丝毫都不贪。啊，那么等到一做宰相，一直到这寺庙内面需要用钱的时阵来找伊，啊，伊才甲寺庙人讲，啊，这见到财富、财宝，确实。不动心、啊、所以人伊子孙后代八百年家道不衰有道理，唔是无道理的、啊、那么，那么学伊应该爱学伊这个做法、啊、你也可以啊，你的家庭家道八百年不衰。啊，人真正无贪心，啊，真正有福，和大家共同来享受。啊，别人会当吃苦，我也会当吃苦。
啊，绝对无改变家己的生活。啊，这是在中国历史上真稀有的。所以印光大师非常的赞叹。啊，那么赞叹呢，就是劝咱呢啊，向伊来看齐，向伊来学习。那么第三个是清朝初年呢，有一个事业的状元。那这个人伊也是学范仲淹，啊，所以这个叶状元的后代，伊的家道一直到晚清末年300年不衰。啊，伊迄个家庭呢，一旦传300年。所以印祚呢，啊，讲在中国历史上，啊，只看到这三个人真正修福积德，啊，这是值得啊，咱来学习。啊，那么咱今嘛有福报，那么咱在佛门三宝里面来修福，这是更加殊胜。啊，像前面讲的啊，印经。啊，而且呢，啊，这个现在呢，这科技发达，啊，从这个钢筋，诶，这个录音带、VCD， 啊，做这来流通，啊，凡是正法、正知、正见，那么咱发心来出租流通，甲大众结缘。啊，使大家拢会当闻到佛法，得到佛法的功德利益。啊，那么你若是安尼做呢，也是将家己的福报甲大家共享。啊，那么这个共享呢，啊，即有世出世间的福报拢在内面。啊，尤其出世间的这个经典，啊，这个功德。更加不可思议。啊，那么咱学安尼做法呢？啊，学印光祖师啊，印经印显珠流通啊，劝人感悟，劝人断恶修善，这是最殊胜的功德。这个佛老讲，以诸佛所尊重供养。微精干端，如是功德说灵经。这就是有前世善根福德因缘，所以虽然得富贵，也会当清净佛法，也会当供养三宝。啊，那么前世修的呢？啊，那么这一世啊，乃至后世啊，继续不断来修啊，有正这个因啊，后面都有这个果报啊，生生世世会当建佛闻法，供养三宝，啊，继续来修学佛法。请阁看下面这段经文。心口上出无量妙香，犹如尖檀幽拔露花，其香普熏无量世界。随所生处色相端严，32相80种好，色界具足。这一段讲菩萨。功行不可思议，普贤大士之德，也就是讲，伊是不断的修普贤行，在修十大愿王啊，就是不断修十大愿王，所以也感应殊胜，口中有香气，啊，这个嘴呢出香气。啊，当然，这香气不是讲啊，食这香水，
毋是去转即个芳水。啊，咱一般凡夫如果一天若无洗嘴洗三遍，嘴内面就臭气。啊，臭气是业障。啊，那么真正有修行的人，啊，人一年无洗身躯，啊，这身躯还佫放这个香气。啊，你看，真正有修行的老和尚，啊，你看虚云老和尚，啊，这个虚云老和尚一年洗一遍身躯，一年剃一摆头，啊，你看伊是学禅的。一年洗一遍身躯，剃一遍头，迄、那个衫呢，咱就当想到啦。一年这个衫拢无洗，也无换，迄油垢真厚啦。啊，但是你甲接近呢，伊身躯袂臭，啊，伊个衫也袂臭。啊，你看虚云老和尚迄个相片。啊，伊个衫拢是破骨在补，啊，骨在破骨在补，啊，破破烂烂也无定定洗，啊，你看伊个领呢，迄个衫个领有垢，但是你个皮袂臭，啊，这真奇怪，啊，而且呢，还佫有香气，啊，有一种清香。啊，这不容易，这就是人伊的修持。啊，修持什么呢？啊，咱寺庙道场常常唱一条《戒定真香》这个香赞。啊，虚云老和尚一持戒修禅定。啊，伊有戒。有丁、啊、所以他身上所发出来是真正的香味、啊、虽然无洗身躯无洗嘴，但是呢他所散发出来拢是香味、啊、这是真正持戒修定啊的这个功德、啊、所以呢叫做戒定真香啊。啊，戒甲定，这是真正的香啦。啊，咱即马一般啊，即、这个做法会啊，是叫做早暗课啊，念即个戒定真香啊，咱点即个檀香啊，更加好的檀香，念是真香，毋是讲真正的香啦。啊，这是形式上的这个香。啊，伊主要目的就是要提醒咱爱修戒修定，爱有戒有定。啊，咱点这个香呢，主要是提醒咱，啊，提醒咱爱修戒修定。啊，这才是真正佛的意思。啊，不是讲咱点的香啦，这个，和佛菩萨去披啦。啊，咱世间呢，更加好的香呢，甲极乐世界安怎比呢？嘛比袂着啦。啊，卖讲甲极乐世界比，啊，甲天上这个天人啊，因的香味呢，你都无法度甲伊比较。啊，何况极乐世界呢？啊，第六世界迄个香呢，咱想袂到。啊，咱这个世间呢，所无，啊，天上也无。啊，那么这是什么呢？戒定。啊，那么虚云老和尚啊，伊是做一个模范予咱看。啊，所以咱点香啊，或者烧檀香，都要想到佛在经典呢所教咱。咱是不是有持戒？啊，也是破戒。咱心敢有修定？
也是散乱。啊，所以这个点香呢，主要用于的家。那么近代呢，除了这个虚云老和尚以外呢，还有一位金山活佛啊。这个金山活佛更加传奇啦。金山活佛呢，过去咱道场完了印《金山活佛寻遗录》啊。金山活佛呢，一世人也不辛苦，也不剃头。啊，但是身躯呢，旁边啊，这是种有些的修持。那么，即大家讲，这菩萨修十大愿王，当然呢，啊，这修普贤行不得了啊！啊，迄都唔是一般的菩萨啦，是普贤菩萨啦，啊，这大菩萨啦。那么修十大愿王，不但呢身躯脆无这个怪味，要香气、妙香啊，出味妙香啊，微妙的香味。咱这个世界上啊，什么欧洲啦、法国、巴黎的这香水呢，你无法度甲伊相比啊，迄化学的。那化学的香呢？那根本无法度来相比，拢无伊些的香味的香啊，也是真香啊，真正香啊，顺天然啊。所以伊这个香，伊这个香味呢，是从界定真香流露出来。所以学佛的人，放这个香味。啊，心口拢放在旁边，啊，爱有这个香啦，这才是真的。啊，卖去舞些啊，这香水啦，啊，身躯嗅香水，厝也全香水，啊，迄种化学的，迄毋是真的。香水是物料，啊，抹在身上，化学的物件容易，啊，即卖人讲是皮肤感啦。对身体不好，有伤害，啊，无健康，啊，所以咱们爱有这个香味，你只要好好来修行，自然身上有这个香气，啊，但是一定要知影，爱修改修定，地上普分无量世界，啊，这是讲阿弥陀佛修行成就之后。啊，伊这个香味呢，普遍熏到这个十方一切无量的世界，啊，也是像每一个世界呢，拢有阿弥陀佛散发的这个香味。随所生处，色相端严，三十二相，八十种好，色界具足。啊，这是讲一生佛啊，佛的相，相好庄严啊，所出生的处所啊，这个色相端严，三十二相，八十种好，拢具足啊。像咱本师释迦牟尼佛，三千年前出生在咱这个地球上的印度。啊！一成佛的时阵啊，也是执着这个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啊。这个三十二相呢，每一相呢，经典拢有这个名词啊，八十种好也拢有啊。那么咱同行呢，如果若要了解呢啊，可以去查这个佛学理典啊，或者教行法疏啊，这佛学理典呢拢有啊。那么每一相、每一种好。拢有伊个名词啊，乃至呢，伊这个相好是修什么因，即得到这个果报，这个经典呢也拢有记载啊。那么诸位同学呢，若有时间呢，可以去查这资料啊。咱伫遮呢都无一一来介绍啊，因为即马
那么得到这些资料呢，并不困难。那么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呢，在咱这个世间呢，在咱这个人间呢，所以是最好最完满的相。啊，那么这是依然这个世间呢最好的这个相啊，这在古早印度啊，这个相面呢啊，看这个相啊，就是最好的、最完满的，都、就是三十二相，八十种好啊，这是在咱这个世间呢上好的啦。手中上出无尽之宝啊，这个手出宝。这也是表法的意思啊！咱平常讲双手万能，双手会当为一切众生服务，所以这佛经上也常常讲，叫咱修行人啊，练智啊，就讲这砖头啊，那个烧掉去。啊，练背啊，就讲咧，这背上咧练这个香，要练心啊，身躯呢啊，甲烧掉啊，或许安尼讲啊，经常讲咧无错啊啊，结果呢，有真侪人呢，就照安尼来做啦啊，家己砖头啊，真正甲烧断去。啊，这手背也烧掉了，啊，有人甚至呢，破气由身躯也烧掉了，啊，伊以为这个功德就真大啦，啊，其实看到呢，啊，佛陀化完弄啦，啊，看到这个做法呢，真可怜啦，错毁了佛的意思，啊，把佛的意思拢错毁掉了。佛不是说、啊、叫你把手烧掉、啊、身躯烧掉，不是这个意思、啊、不是说叫你烧这个身体来供养佛、啊、咱凡夫这个肉体烧、啊、起来呢一些臭味、啊、这些臭味人都不爱闻，可以供养佛吗、啊、佛他不去闻咱这个辛苦的这个烧起来这个味啦，啊，因是爱皮咱这个味啦，啊，咱人都不爱皮啊，佛本来爱皮这个味呢，啊，如果你若讲迄个身体呐，一烧烧个真胖，啊，比咧檀香搁较胖，啊，迄也较差不多啦，啊，讲提这个胖味来供养佛，啊，我烧身供佛，啊，这样讲会当过，啊，你烧起来呢，迄规个拢是臭味。真歹批，那人都不爱批，是不安怎？供养佛，佛哪会去批迄个味呢？这就是将佛经佛讲的表法的意思，拢完全错会了，啊，错解误会了。佛讲叫你练智、练慧、练心，意思就是讲牺牲自己，成就别人。啊，咱一般讲，练消自己，教妖别人啊，啊是这个意思，啊，不是讲叫你真正去给烧掉去，啊，咱要替别人做代志，两只手啊无够通用，啊，所以呢，观世音菩萨呢，实现千手千眼，啊，这意思就是讲。啊，这个两只手都嫌不够啦，啊，只有两只手啊。啊，那么咱只有两只手，啊，要不要烧掉？你想看，佛听到、看到，是不是会化玩弄呢？啊，你家己的意思错会了，所以注意一定爱把这个道理。佛教在中国。啊，咱中国出家人莲香，啊，这头壳顶诶点这个香，啊，在家人受菩萨戒呢，在这个手背啊点这个香，
那么点缀是啥物用意呢？这个就是提醒家己，我曾经发这个愿，我要下地为人啊，我发过这个愿了。今日人有苦难，爱我帮助，我唔肯帮助，就对不起佛啊！我当年发的这个愿，讲话无算数啊，所以呢，这是提醒的作用啊。看到这个香巴呢，啊，都爱想到啊，我曾经发这个愿啊，要行菩萨道。助力利他啦，所以这个念香念佛是提醒自己啊，所以今麦有真侪人误会啦，这出家人头壳呢点这个香巴呢，佮叫做盖巴啊，在家人呢点的这个手背叫做也是叫盖巴啊，迄、那个盖要哪有巴呢？无这个巴魂呐。这不是叫做盖巴啊，这叫莲香，这叫法愿啊。下地为人啊，菩萨道就是助力利他嘛啊，可以牺牲自己为别人啊，就像范仲淹伊做到了啊，真正是下地为人，爱知影这个道理。所以大家我们看到经典讲念斋、念佛、念香啊，真正去甲烧掉去啊。有人看到就讲啦，讲我这法师了不起啊，伊针头啊点一支啊，点掉一支针头啊，这个功德真大啊。其实啊，你唔知影啊，你呐如果知影事实真相。五支针头啊，减一支，减两支，做代志都真无方便啊！迄就是甲佛的意思错会掉了啊！做这个戆代志啊，佛拢吐大亏啊！所以手中尚出无尽之宝啊，就是咱双手万能，为一切众生服务。就是这句讲的意思。庄严之故啊，这东西连起来啊，跟证明经文是连到的。一切所思最上之物，然后幽静啊，你看啊，下边呢，这经文咱看到都更加明显、更加清楚了。这众生一切所需要的最上之物啊，上好的啦，然后有情啊，就是讲尽心尽力服务别人，尽心尽力使别人呢会当离苦得乐啊，在生活上啊，那么生活呢？不管是精神上、物质上，那么在精神上、物质上，咱会当帮助众生，那么这就是利他有情。那么物质上也是同款，帮助众生无非呢这两方面啦。讲有是因缘，令令无量众生。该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啊！你应该想想的，如果佛教徒拢会当学佛，拢会当安尼做啊！我相信佛教马上兴旺。为什么？世间人一看到佛教徒这么好啊，咱赶紧来学佛啦！这话讲得不错，人一定会发心。今日为什么人看到佛教徒未发心呢？看未出佛教徒的好处，佛教在做啥？逐天去甲死人念经，超度死人，实在讲，这甲佛教不相干。佛教在释迦牟尼佛当年无这个代志，
佛教早期传到中国来也无这个代志。啊，佛教主要是度人的，不是度鬼的。度鬼是佛菩萨到鬼道现鬼身，教化鬼道的众生。啊，佛在多一道现身，就是教化多一道的众生为主。啊，咱现在悟唔到去哦。现在在人道的时的佛教，啊，偏偏呢，甲悟甲鬼道去。啊，这呢，都扭袂着关系啦。啊，这大错特错。啊，那么今日啊，时间到啊。这一集呢，都报告到这。啊，那么下面的经文呢，下一集这个继续来给大家报告。多谢大家收看，阿弥陀佛。